夺宝熊猫竟然也有非诚勿扰，给旅美大熊猫美兰一口气安排了8只雄性大熊猫，她却一直都没看上。据说其中一位候选男友因被美兰打击太大，情伤太深，至今仍未婚。这究竟是怎么一回事？2010年，美国出生的大熊猫美兰回到了祖国。经过1年的适应后，成都熊猫基地的工作人员操心起了美兰的感情生活。美兰已经5岁了，年纪不小了。为了给这位海龟妹妹美兰找到一头心仪的男熊，工作人员安排了一场熊猫版的非诚勿扰。候选男友一共有8位：大熊猫乐山和乐水、大熊猫龙兵和熊兵、大熊猫勇勇和真大，以及大熊猫科比和武一。这阵容可以说是熊猫基地最豪华的男熊天团了。然而令人意外的是，面对这些英俊的男熊，美兰却都不感兴趣。